现在好多流行诗其实已经停留几百年，比如咱说都市篇经常谈到这个月，其实个有字个，伊是口字旁加个岁月个岁，这个字就是月，就是咱潮汕话习惯当作熬月。这个月即拿到几百年啊，咱可以到《西游记》第73回都变找到，苏州玉米一百，并就即最熬月，随吐出特味。得了生命，自潮汕话来对，有一首古诗，现在是如来如照打着，比如拉哈，也读作罗河，写字呢是写作南巷。这个诗的意思是肥大、大只、大街。潮汕话也经常当作罗河顶道啊，咁要过罗河。咱到《西游记》第24回台本右边找到这个诗啊，自家生子又落雨，不能够移动啊。这句话就是到五尊观人参观去得开，都不敢叫人去探听人参观，为家己偷单贪食找借口，就当家己肥长大只，不能移动。咱今天呢，就做一个留个留真落来诗，这个好话，这个落雨。